九曲黄河天上来，浪淘风波自天涯。中华民族的母亲河黄河，在宁夏浩荡奔流397公里，绘就了塞上江南神奇宁夏的生动图景。这里被誉为中国生态的微缩盆景，这里万年历史书写了深厚隽永的文明时光，丰厚资源承载了特色产业的多元发展。来宁夏，擘画新蓝图，开辟新天地，遇见新机遇。宁夏正在翻开新质生产力加速奔涌的新篇章，路上、空中、网上丝绸之路多点开花，宁夏展示出澎湃的市场活力。遇见宁夏，遇见不一样的宁夏。